你也懒呢，你就写第一象限会有谁，第二象限会有谁，第三象限会有谁，第四象限还有哪些答案？在 X 轴的会有谁？象限就一个一个。Y 轴的会有谁？这个。谁？第一象限谁？第一象限就七。好，那第二呢？第二是什么？附正。哎，找附正的有没有？还有吗？第三是负负，找负负的哦。好 ，B 跟 G 跟 I。第四象限呢？正负的，来得及吗？好，自己找一下哦。第四象限正负是 AJ。好，那第好 A 轴呢 ？K 吧。A 轴怎么看？看 Y 是零的，知道吗？是 K 啊。只有 K 吗 ？E 也有啊。E K 都是啊 ，E 是负三零嘛，对啊，那 K 是负二分之五零，它都在 A 轴上。哎，那 Y 是 F 吗 ？Y 轴有 F 的，还有吗？还有 H， 还有 L。F H 跟 L， 这样会看了哈。他说负 A B 在第四象限内，问你 A 正 B 还是负的，在判别说像 P 坐标 ，F B。QRS 哦 ，Q， 不知道在哪边。题目说的，是哦。第四什么符号？告诉我。什么叫正负？这个整个一定要怎么样？是不是正的？这个整个就是负的。那 B 是负的，没问题吧？因为看得出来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 B 是负的。好 ，B 是负的，所以因为 B 是负的，所以 B 会小于零嘛 ？B 是负的啊。A 就是全是。那 A 要正还是负？这个全部要正，对不对？对啊、他写负 A 耶，所以 A， 所以问你 A 要正还是负？正。如果你想，如果 A 是正的，好的，这个是负的，负正，会得负，就不符合我要的正，我要正的哦。那 A 要正还是负、嗯、？A 要变负的啊？为什么要负？因为负负才得正嘛。听懂了吗？没有，应该了，一定要听懂嘞。好，所以 A 是负的哈 ，A 会小于零。A B 都小于零哈，你把 A B 都写负的，好，因为只有负负才得正嘛，然后 B 也是负的啊，才会正负第四象限，所以 A B 都是负的 ，A B 给它写负。但你注意哦，你现在写负不代表它坐标还是负的哦，只是我们先预先写好来而已哦，来 ，A B 都写负的，负的那 A 要变负的正，对不对？好像这个这是负的没问题吧？对，还是负的，可是负的负变什么？正，正的啊，负正第几？三，负正，负正。负正第二象限啊，那 Q 坐标呢？一直都是老师的错。负负得正，负负得正，第几？第一象限。老师你。好，R 坐标呢？没了。还有这个二。好，这边是负的哦，负负得负正第几？第二象限哈。好，最后这个呢？我写在上。A 乘 B 是负负。得正。负的分之负的。一样负负怎么样？又得正，所以答案是第一象限，所以分别是二一二一象限哈。他是说这个坐标在哪边？它在第二象限，对不对？什么叫第二象限？第二是负正，对，第二叫做负正。好，从这边看得出来 ，A 正还负？你说 A 正的对不对？如果 A 正的话，负正得什么？我要正的，你怎么看？先处理 A， 因为这看不出来 A 跟 B 的符号，但这看得出来 A 的，这两个一起都不知道嘛。但是我看得出来这个 A 的符号是谁啊？我意思是说，就是那个负 A 谁像？负 A 像不是正的吗？对，负正得负，然后那不是 A 负正得负啊？你都讲了，这是正的耶。然后我在负负的正啊。所以 A 要正还是负 ？A 是正的啊 ，B 是负的啊。那也按内喽，哎，要站在这里哦，来，这很容易，这很容易。你先看哦，这个整个是谁？是正的还是负的？先想好这整个是什么东西？这整个是不是正的？它是写个负，对不对？负的话是遇到什么数都是负的，那怎么会变正呢？除非 A 什么数 ？A 要负数啊，它才会负负得正，不是吗？所以看得出来 ，A 这个应该是负的。才会符合负负得正，
对不对？那如果 A 是负的话呢 ？A 是负的哦，写 A 是负的哦。那 B 正还是负？正。因为它整个是负的啊，所以负什么的负？负正的负啊，所以 B 一定要正的。好，所以这一题哦，它的 AB 的正负号呢 ？A 是负数 ，A 小于零。B 正数 ，B 大于零。这个 AB 有没有问题？因为这个有问题，后面都会有问题哦。这一开始叫对，后面才会正确的。哎，你还行吗？他不行了，坚持一下好吗？你这边还有会有疑虑吗？姚晨，好了哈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来快点哦。A 写负 ，B 写正，每个都写，写 A 负 B 正哈。A 负 B 正 ，A 负。第二题是不是第三现象？然后我先把它写好了。A 负 B 正。是三吗？ A 负是吗？来。是三吗？所以那个 B 坐标在哪个象限？什么？对，第三。为什么？因为负正得负，负正得负，负负第几？第三象限。好，那 C 坐标呢？第三象。又第三了，对不对？因为负正得负啊，负负，第三象限。猪呢？负正，第二象限，很快了哈、哦。后面呢？第一的。哎、欸，这边几个负的？第二啊。这边有几个负的？两个。一个两个，所以负负得正。这边呢？负正负第几？第四象限。所以答案是三三二四象限哦。你真的会吗？会啊。哎、欸，这个都送分题哎、欸，注意哦。我那第四题我都可以了。我跟你讲，这种题目一定要学会，因为它不用计算，它只要判断，而且很容易拿分，超好拿分的，一拿就拿一堆分数了。你很狂欸、来，那个呀，看这里哦，这两个判别出来哪个正哪个负吗？这看得出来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负的，因为他写 B 小于零，对不对？所以 B 是负的。来 ，B 给他写负 ，B 写负以后，这个 B 正还是负的？这 B 是负的，所以 A 要正还是负 ？A 要负的、哦，对，还是正的？正的，它要大于零，对不对？所以是正负得负大于零，还是负负得大于零？所以 A 是负的、啊，对不对？所以 A、B 都是负的，好，全部写了 ，A、B 都写负，啊 ，A、F、A、B 都写负，先写好了、啊。这是第三象限，是吗？哈。第几象限？是第三例子啊。A、B 大于零 ，B 小于零嘛，所以两个都负的、啊。你问什么东西啊？第一题吗？第三。好，来看看第一题哦。P 坐标多少？第三。负负就是第三。好，那 Q 坐标呢 ？Q 负的二次变什么？是不是正？几个负？三个负。正负啊，第四象限。好，再来这个呢？绝对值出来变什么？第五象限，打你跟你讲，第五象限。第二象限。这个是不是正的？对。所以看这里哦，二次方优先处理。负的经过二次变什么？第一项正的，就正负又得负，第四项，所以正负是第四。我再说一次哦，因为这不容易看啊、哦，绝对值出来都正的。你最好你又不会来，负的经过二次方，这个优先处理是变正的，所以正负得负嘛。来，那我问你啊，这呢 ？S 三，这第几？你说 A， 它原本是我看多少 ？A、B 都负的啊，负负的。负负得正，正正得正。哎，这里有问题啊，看这里啊。哦，我知道了。这个是不是正，对不对？负的，哎，是不是负？负负得正负，正负。前面是负的啊，后面正的啊。正负。前面是负的，又前面是负的，后面又正的。我可以判别出来说，不是不好意思说。哦。你前面是不是正的？对。后面是负的。对啊。这可以判别出来说，它到底正还负吗？可以。不一定，为什么？看这里啊。我举例。是 A 跟 B 对不对？如果说 A 是负二好了 ，B 是负三，或者说 A 是负二 ，B 是负二，或者说 A 是负三 ，B 是负二，我们看看结果都是负的哦。如果是这个 A 负二 ，B 负三好了，所谓的 A 减 B，A 减 B 有谁对啊 ？A 减 B， 以第一个来看的话，负二减负三没什么结果，负二减负三，负负得正，负二加三。一正一，如果以第二种来看的话 ，A、B 都负的不是吗？是负二减负二，负二减负二是零。错。对。再来，如果第三种呢 ？A 减 B，A 负三 ，B 负二呢？为什么你说负二减，然后负三？
如果负三减负二变什么结果？负得正不是吗？对啊，负负得正啊，负二加二零啊，负二加三不就正一？负负得正啊，得正之后加什么五啦、啊？大合伙啊，负二加不是一？那负三加二呢？是负一。所以因为这个 A B 都负的，就 A 减 B 的时候可能正的，可能负的，可能是零。所以三个答案都会有、欸，哪三个答案？正负和如果是正的，还有负的，还有正负，对不对？好嘞，这边的答案可能是正的，叫正正，叫第一象限。好，如果是负的，如果是正负，正负就正负第四象限嘛，哈。还有一个可能性怎么样？这个是零，如果这零的话怎么样？它在 A 轴上，所以这一个题目它没有出好啊。它是三个答案都会有，三个都写了，有一跟四跟 A 轴都可能哈。